好消息要来看到，国道5一直到杨梅这个高架桥，两只车相撞，本来是无啥要紧，结果赛车人无伫路边放三角架，引起后壁另外一只游览车挡袂离，规个剪落，搁较严重。国道警察嘛统计今年到今，差不多是7月时间发生的车祸，拢总引起到11个人不幸死，另外32个人受伤。高速公路顶两台轿车发生事故，突然间游览车搁弄起来。换另外一个角度看，游览车敢若根本就袂互动，大力一个弄落，车窗拢必顺。但是这一切其实拢会当避免。时间往前看，两台轿车只是小可压着，离泊车弯嘛无到30公尺。但是详细看，驾驶并无先来放警告的牌仔，双方搁伫车顶等了7分钟才落车来放。放的所在嘛无到10公尺，驾驶嘛无面向车，刷落来就发生意外。在车道一定要摆100公尺以上，因为那个小型车的刹车距离要除以20，如果大型车的话要减20。亲像因为这款小疏忽来造成的事故，真正袂少。根据高速公路警察局的统计，今年1月到7月2摆的事故，都造成11个人死亡，32个人受伤。警察强调，若是伫咧高速公路发生小事故，驾驶落车了后，应该面爱先来向车，注意高速公路的车，然后到后面100公尺的所在放警示的牌仔。刷落来，只要翕相、录影来记录车的所在，就会当先将车刷去安全的所在。像我们那个要设定智慧型的手机用照相的，或是录影的，就可以取代那个标会的功能。过去警方拢会透过专业的器材来将车定位，但是高速公路的车速度真紧，危险性阁悬，加上即马只要民众翕相也是摄影，就会当先将车来刷走，毋但会当减少二次事故的发生，更加会当减少塞车的记者综合报道。